锵锵三人行，哎呀，今天真开心啊！还是丹青兄索拉姐，我觉得你们俩真是一对搭档。要不说你们当年在纽约有缘分哈，没发生过什么。今天我发现呢，他就是有个话题，他说很重要，但是我觉得得跟大家解释解释。北京啊，这个艺术家成堆，也有很多展览，是吧？但是呢，最近陈丹青又放狂言，这不是我编的啊。说什么呢？先是给大家说纪念星星画会还有八五运动这个两个大展览盛大展览在北京798厂区尤伦斯国际艺术中心和今日美术馆开幕。那么陈丹青说了个什么呢？说星星这帮老土匪，八五这伙白眼狼。这是什么土匪的黑话？这个就是媒体夸张的这个后果。我是这样，就是为什么说老土匪呢？土匪就指在野，你不在边，你在野。然后这个白眼狼呢，就是八五运动的所有成员，基本上学院里的，然后国家培养你们啊，然后你们来反学院，反忘恩负义。就咱们都不叫白眼狼吗？就这两拨人，一个在野，一个在学院啊，在70年代末到80年代中期。就是打开了一个缺口，从此中国的一个官方美术界，可以说文艺界就不存在了。这个啊，先得跟今天的观念解释一下。你看，大概80年代的时候哈，我是在大学，我是在一个很遥远的距离上，但是也很有名。星星画派呀、星星什么，还有诗歌吧，画展啊，这些东西，八五运动，而且到后来就80年代，感觉是一个思想上特别动荡，还是说解放，这么一个年代，你们两个好像都是当时其中的人物。我都不是这些群体里的，但我们都目击这个情况发生。怎么说呢？简单来说，就是星星画会是1979年发生，这个整个背景就是文革结束，改革开放还没开始。就是这个时候有一种我称为是良性的一个混乱，就是社会压抑太久了，要表达。那艺术家又最敏感。所以这个事儿呢，是星星画展的团体和北岛他们的今天的这个团体，包括西丹强一部分这作者，就当时是同步的，就是他在社会上、政治上，这个当然包括文艺上头，都打开一个缺口，就是在野有人要表达，有话要说，然后迅即引起巨大的这反响。那么八五运动是另外一回事情，八五运动就是已经改革开放就开始了，然后国外信息开始大量进来，然后学院这批人有些还在念书，有些已经毕业，然后有一批年轻的激进的这个教师什么这些，就是在看了大量的西方讯息以后，就咱们背后的记忆全是文革、文化专制主义什么这些，所以他们有个自觉，八五运动就是我们中国应该进入现代艺术，应该把就是这个二战以后我们中断的这个讯息，然后表达我们自己的感受。所以就有了八五运动。高潮就是1989年2月，这个八九现代艺术展。那么这两个行动前后它有因果关系的。那么后果就影响到今天我们能看到的所有当代艺术。那个时候我记得有一个什么事情是在这个美术展览上开枪。对，这个是八九现代艺术展览。哦，就是那次展览上那个行为艺术。对，正好是星星画展10年之后。所以你看看这10年，虽然这两拨人互相不来往的，但是呢，很快这10年里面，就是中国最敏感、最大胆的一群艺术家，就是开始打破缺口，就中国从此有了现代艺术。他们现在叫当代艺术，这个分法不是很重要，重要的是在从前的一个单一的臣服的一个文艺教条之外，这个空间越拱越大，然后年轻人介入越来越多。当然态度很激进，这都正常的。我记得，你说，我记得我听查建英啊跟我讲当时的这个什么气氛呢？你像他跟另一个女大学生，现在的人可能很难想象，会那个冒着寒风啊，这穿巷过街的走到一小胡同里，在一家里，一群人在那儿朗诵诗，对，在这儿念诗，整晚上在干这个。我说一个，就插一句，因为我小时候在北京长大的嘛，我小的时候就是我记得71年的时候。我第一次接触到北京的地下文化，就是这帮今天和星星画会的人，就那个时候，71年的时候，我刚初中毕业，也就是就七一年少女啊，
那个时候就是仰望他们，我们就根本什么都不知道。我记得71年我刚知道北京有这么一帮人，他们写现代诗，还写现代的现代文学，就开始了。然后有一些现代画居然还模仿这个什么高更的这个风格，野兽派的风格。71年的时候开始接触到北京有这么一帮人。是那时候女孩喜欢诗人，不是喜欢不喜欢都说不上，我都不敢喜欢，只是说啊，就是这也没有不敢想。那个时候单纯就是想哇，这个文化就那个这个今天和这个新兴是在那个时候产生了，在北京他们那么早就是最早期的地下文化，就是中国的地下文化，就是有些现代文化的现代艺术的雏形。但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贯穿，从70年代一直到85运动，就是一个讯息很重要。就当时北京的高干文艺子弟还能接触到讯息，他们在文革当中就能听披头士，听猫王，然后看什么什么多少条军规，然后麦田守望者，就白洋淀那一带，然后还有北京胡同里头有这么一帮文艺干部子弟和周围的一些就是文青，他们叫就是开始接触西方现代二战以后的这个讯息，所以非常有限。但是呢，这个78年以后，整个国家就忽然一下峰回路转，就是这个气候对了，真的是非常快就翻到地面上来了，然后跟新兴化，跟那个西单墙啊，跟什么那个诗现代诗运动什么，全都夹在一块儿。但问题是，民众介入非常热烈。对，那个时候跟现在不一样。此后的现代运输，它基本上是学院内部的和艺术圈内的，但是社会民众介入这个不太可能了。为什么？你要还原到79年非常匮乏一个时代。就像刘冰燕那会儿闹点报道文学，结果几乎起到一个司法机构的作用，所有冤案都给他记性是火啊。那文艺家也是这样，文艺家闹点在野团体什么，这些所有压抑的人啊，就是向往表达的人，最后都会往那儿走。所以这个情况在80年代反而就那个时候怎么感觉全民关心思想啊？思想现在谁？思想什么？哎呦，还我记得是个反动，出那种丛书啊，就是西方哲学啊，我们就一本一本的那么看了。对。但是你那个时候，你们脑子里是在想什么？觉得忧国忧民呢，还是说时代责任在肩？有没有这种感觉很强烈？我们的人格基因基本上跟共产党一样。就动不动就天下大事、国家兴亡这些。那你蛋清，就是对，那你呢？不，你跟我其实岁数相差不大，但是算两代，我是知青一代。知青就喜欢宏大叙事，这个很难改掉，这要命的事情但是真正成熟起来，那要到85运动，一直要到90年代，甚至差不多要到70后开始出现，包括身体写作啊什么这些，才慢慢成熟，就是个人开始出现。就是开始抛弃宏大叙述，所以我非常肯定此后的所有一波一波年轻人干的事情，就终于摆脱我们这个身上一个话语习惯。对，但是我想新兴化会的人，因为像今天新兴化，今天可能还比较那社会性吧。新兴化会，因为我接触一些新兴化会是我小时候接触的，我说就等于说我们还是粉丝，就看他们。其实他们在影响我，当时我的那些小朋友在一起，我们在一块儿，就是他们都是互相在受影响嘛。就北京这些孩子，你在少年时代有这个记忆和没这个记忆非常不一样。对，但是那个时候其实是个人主义的。我觉得新文化会一些东西就是开始了，因为你如果比如说我在十几岁的时候看到有些人是野兽派的话，或者是模仿现代派的话，他肯定不是一个小，他就是一个个人主义的发泄。但问题是小孩的个人主义表达方式还是非常政治化。非常正，他必须政治化。有是这样，但不是所有人。就比如说，因为他影响了北京一群小孩儿，而不是当时能够进入新兴化会的是几个，比如说被进入史册的。但是北京还有一群人，到现在可能没有提这些人名字。但是北京当时有一个风气，就是我们都在家画画。你都在家，比如说我们都有，我还有画箱、油板什么这那的，别看背个吉他，我还背着吉他，然后提着油画箱，还背着那个画的那个什么帆布的那个画，那是一种风潮，然后这么晃着走路，对，然后到家里头，然后有人弹吉他，有人在画油画，变成一个每天的生活方式。你说的就是我哥。我小时候，哎呀，崇拜我哥，整天十几岁就是玩骑自行车，背着个画夹子，弹吉他，没有目的，因为我们没有任何希望，我们没有任何前途，我们也不担负着国家的重任，国家反正也不要我们，所以我们没目的。我的那种所谓无目的生存方式在那时候养成的，就是我生活没目的。
所以你从小就开始这样，我到现在还是这样。个人主义先驱，个人主义先驱。那我到现在还是这样，虚无主义先驱。咱们接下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接着说，想说什么？就是说呀、我想起来我文革的时候，这种个人主义教育就跟你的这区别。我记得我们凑的一块，有的小孩比我稍微大一点，当时就说那我因为小不用去插队，然后有稍微大点说你怎么回来，说他逃回来的，然后就是特骄傲说我是逃回来的，去他妈的根本就不去。所以呢，就是我们这群孩子在一起影响的就是这种完全是个人主义的，就是说我可以逃回来，我可以不去，去他没工作我就这样挺好的，所以就形成了一种个人主义的意识形态的一种、开始。就你要说你是个人主义，我比你再晚点，我觉得我是虚无主义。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差不多1976年的时候我9岁，粉碎苏联邦，你知道吗？他是一个我们也没有你那么血也没有热过小孩啊，每个礼拜游行啊，我要不说那个时候能当主持人嘛，老师让我喊口零喊啊，我跟你说每个星期都不一样，打倒苏联邦，甚至还这个反击右倾方案风，对对。但是小孩不懂啊，所以后来我就说啊，你像你北岛他是可以写诗说我不相信，像我们连不相信也不相信，你对你不懂的东西不可能相信。所以你们到现在比如说我们像我就感觉其实我觉得这样也有点不好，就是凡是那个说大话的，其实有些人家说大话也好，凡是有人跟我讲忧国忧民的，我这个心里啊就好像有怀疑还是冷漠，就是闪他远点，对，也不能说他不对，对，就有这么。但是你看我在你身上，我就感觉到当年80年代我们也爱看那个书，就指点江山激扬文字，个个都以为自己是国家主席似的，又说，然后呢你说你画了西藏组画，然后去了美国，我看他的采访里还讲，就是说哎呀好像已经给形成这样的塑成这样的人，画那种悲剧感的，对，舞台画的，对对对，那种画，正气凛然，正气凛然的画，丹青是正气凛然啊。你当时这80年代的时候，实际你已经去了美国，对不对？但是呢，82年我就走了。对啊，但是为什么今天你又说星星这帮老土匪、85这伙白眼狼、你还告诉我说这两个展览很重要，要去看一看，你为什么呢？其实我相信今天的年轻人这个空间其实不太清楚，为什么今天有这个可能，是这两拨人起的影响，我觉得。我觉得因为这两拨人针对的当时就是一个官方文艺界，这个官方文艺界今天还在，非常庞大，结构没有变过啊，就是它的游戏规则可能变了，但是它的性质没有变过啊。那此外这个空间越来越多，包括一部分媒体啊，所以大家很当然的接受今天这个情况啊，当代艺术什么这个摇滚乐或者是流行音乐什么很当然。但你要知道，在70年代末到80年代初，就是有很多人促成这个空间成为可能。所以，所以你说他们土匪白眼狼不是骂人话呀？当然不是骂人话，其实指的是一种叛逆的。这他妈牛逼，这是。而且我好像站在官方的一个立场上在讲他们，就你们是土匪啊，然后你们是白眼狼。因为什么现在有3份名单，我在这个采访里面谈到3份名单，因为他们问我这到底算不算美术史，这算文献展还是美术史，我倾向文献展。为什么？美术史你现在很难说，还太近。目前我们有3份名单，一份名单是由差不多由西方人挑选下来的一个当代艺术名单啊，谁是第一流的，谁第二流的。另外一份名单是一个漫长的一个老名单，就从49年一直到现在，一代代下来，谁是名家，谁是第一流，谁是第二流。现在又冒出来一个新的名单，就是拍卖行。拍卖行又给出一份名单，这份名单里面很杂，死人也有，活人也有，在朝的也有，在野的也有，当代艺术也有，所谓的传统的古代的全都有。所以你认哪份名单，然后你这3份名单加在一块儿，是不是就是中国美术史或者不是，这是一个有待争论的问题。那这两次展览是什么名单？这两个展览全是就是非体制的啊，非体制啊，它分两拨人，一拨是从来没有进过体制，一拨是体制内的激进派，激进派啊，这个就是说我们不能走老路了啊，我们要进入现代艺术，要进入世界一个格局。事实上，八五运动成功了，他们被肯定为就是整个世界范围一个当代艺术，就中国的部分。就我的比喻就是在那个集体照里面，所谓世界现代艺术集体照里面，此前你根本看不到中国人的脸，
现在你找找找找找，哎呦，一个中国人，后来再找又是一个中国人，这样。但是我想就是说，从这件事情上，我想我们可能还得当心，不能陷入一种东西，就是说中国美术，我包括别的东西行业的，不是以历史文献为标准。比如说，就因为中国的这种也是媒体的舆论吧，就特别容易陷入就是什么东西哪个东西是上文献了，哪个东西是外国人说这个东西是什么呀，或者中国历史说这个东西好，那大家看艺术的方式总是以别人的一种议论啊。但是中国，比如说有很多艺术家，包括比如说咱们的好朋友刘丹这样的艺术，他可能不属于，他是简直太，我觉得刘丹太棒了啊，在这儿可能你媒体上很少提到这个，刘丹也是个隐士，从来不出现是吧？对啊，然后呢？刘大师。刘大师太棒了，棒到了你没法把它放在哪个文献上。我觉得这就是超越文献的这样的艺术家，在中国有这样的艺术家。可是刘丹在西方非常高度肯定，对，被西方高度肯定。对，但是他高度肯定的话，可能都不会把刘丹放在比如说这样的一个历史潮流中，比如说哪个历史运动中，刘丹从来不参加任何运动。这就是目前诡谲的地方。嗯啊，就是一份西方名单，一份本土名单。嗯，各有各的理由。啊，然后各有各的一套游戏规则，一个价值观。嗯，问题现在终于中国可以有几套名单在那儿，这是个好事情，但是还不等于多元，还不等于多元，这个还要很长一段时间要走。但问题是，总会阶段性的有人来记账。啊，然后来清理这个账的记录啊！你们这个美术界还是比音乐界还发达。我觉得就是不要轻易说西方霸权这句话。怎么讲？为什么？因为你这么一说，你把自己搁在一个被霸占的地位，这个是弱者心态。对对对，咱们要举办奥运会，咱们要入世贸，咱们要跟整个世界一块玩。啊，那你也可以说这也是他们的一个合作，哎，这他是个套，他希望你进来，大家做生意，大家玩。所以你光是西方霸权这句话，我觉得心态有问题。对，我你说这事儿啊，倒让我联想起最近的一件俗事。你也不要真的以为这是我们自个儿的一个运动，这是一个真的是一个里应外合的一个运动。可就是说啊，西方霸权在有与没有之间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刚才听你们讲这80年代的艺术啊，说实话，我心里还有一种啊恍若隔世。嗯，就是说眼下是什么年代，现在是什么时代？嗯，当年说什么思想啊，说这个呀，好像老百姓都去朗诵诗去了。这今天你们看呢？今天又是个什么样子呢？今天很难定义，这个你过去能够参照的一个时代，都很难说清这个时代。非常困难。我这个人主义者哈，这个看法是永远是这样的，就过，就一天一年往下过。你是画画的，你就画画；你今天要做媒体，你要说些话就说。今天我们想做点一个节目，就往下做，绝对不要是当事人去给当事人定义。我们不要给我们的时代定义，我们只能说以前发生过。但今天，如果你活在一个永远给自己定义的感觉，你没法往下活。你像他这个音乐会啊，新闻发布会，我去参加嘛，我发现一半的记者都是问。我们听得懂吗？大多数人听得懂吗？这个东西，这个我们能接受吗？他会问这种问题。我反正觉得今天这个时代最有意思就是他很暧昧，暧昧就非常暧昧啊。四不像，但他可能好就好在这里。他既不是一个纯资本主义社会，一个开放的自由的一个社会，同时绝对不再是我们那个时候文化专制主义或者是一个非常封闭落后，都不是。但是现在也有人说现在这个时候什么人文价值啊彻底失落啊，全是那个消费橱窗啊，然后这个拜金主义，嗯，什么终极探索，这些事儿都没人聊了。你们如果看以前过去的理论书，无论是中国的还是外国的，所有的知识分子都在抨击他们当时的时代。所以这他很典型嘛。所以这他就没有满意过。我看你是不是知识分子的本性是这样。你如果看比如30年代，你看30年代的知识分子，或者说看现在存在主义的东西，或者在后期，比如说60、70年代，在看当时的知识分子，他们都在抨击当时的时代出现了什么问题，包括现代主义的时候，比如说咱们看60、70年代的知识分子，比如说他们会抨击现代主义出现的问题，每一个时代的知识分子都会抨击当时的时代，而且都认为当时的时代是有暧昧的东西，就是所它时代是在反复的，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在今天，我们可能会批评现状有什么
东西要改正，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去下定义，就是今天是什么时代，比以前的时代为什么怎么怎么样，因为你要再活十年以后，你可以说前头十年是怎么回事，你只能是解决现在的问题。就好比说你看你现在哈写书，你是畅销书作家，那么多人都知道你，但是你的画呢，你在这个你怎么看呢？画儿我一直觉得就是我私人，我还喜欢，然后我是干这个的，但是它的区别就是我没有一个欲望说我想办个展览向大家证明，你看哥们还在画画，画的比以前怎么样怎么样，我没有这个欲望，这是我自己的事情。然后你知道现在还有人怎么解读你？我听着就是说，好像是有一个台湾的一个艺评人吧，写本书还是在讲，就说老一辈儿你去画家，老一代的画家，他那是脏乎乎的，工作服都是油彩，画室里脏乎乎。现在那都是办公室打电话，就是说啊，现在的艺术家干的事儿就是制造媒体事件，甚至是写书出名，我名气大了，我对我这个艺术啊就有发言权了，我说这玩意儿就是艺术，那就因为我有名，我就是艺术。所以呢，我还听见有些人这解读陈丹青，说你看他现在到处访谈，他媒体露面，他这个书，他就是炒作名气。对我替陈丹青说两句话吧，陈丹青有这种自信，就是他的画功底特别好，而且陈丹青的画有一种东西，就是我仔细看，我在我的那个就是语音画那本小书上，我不写了我这些美术界的朋友嘛，就是陈丹青，我挑了他几幅画，就是说，比如说，包括西藏有一个女人，就那个挺漂亮的一个女的坐在那儿，这张画，我也用了，我就觉得他画东西的人的眼睛和脸总是有一种表情。好，说说，不是从我回国以后出书，然后被媒体找来找去，这个批评就一直没有断过，就说这哥们完蛋了，然后到处作秀，然后建立知名度，然后卖书，能够卖画什么这些，这没有关系，他要这样讲就这样讲。就是像我今天来是你叫我来的，我没有说要来。没错。但在他们看来，就是说全是我的一个计划的部分，是一个等于是个策略什么这些。但很多人我发现他们真的是有策略，第一步第二步怎么样，我们弄到今天这地步，我就真是很被动的，可以说摸着石头过河，也我连摸都没摸，但是我也就接受了，我得接受情况，包括这种质疑，这种骂你啥，没关系，那你现在画画还开心吗？当然开心啊！我操，这就像他做音乐，肯定很开心嘛。好，这是说好了要去你画室看，对，不要，对，音乐会咱是一定，12月12日。